新后早，欢迎收看今日10月14公司台记台早起新闻，我是柯兴竹。新闻一开始，咱赶紧来关心高雄盐埕区城中城大楼，今日半暝2点外，要挖3点的时传出火烧厝，对1楼地头烧向顶悬去，消防人员透暝拍火，伫透早7点半左右才甲火拍花。验过即马内底还阁有偌济人掉伫内底，也毋知。陆续已经救出20多人，赶紧送病院。高雄市长陈其迈即马是指示一定要全力抢救。高雄市消防局是伫半暝2点54分接到火烧厝的报案，讲盐埕区城中城大楼火烧厝，赶紧去拍火。因为这火是对楼骹一直烧向顶头，规栋大楼拢是乌烟，楼顶的人嘛走袂出来。目前火已经拍花，消防队当地逐层楼仔伫走找，目前已经救出20多个人，赶紧送病院。验过还有偌济人掉伫内底，也毋知也伫找。这栋大楼起码40栋，伫咧大楼内底有120户，有徛家，内底嘛有商场、歌厅、电影院甲餐厅。来关心水邦风台已经走啊，也毋过大水雨是落袂离。对10月11早到早暗，宜兰、花莲、台东、花莲、屏东累积雨量都已经超过1000毫米。花莲、台东伫昨昏过昼了后，嘛临时宣布停班停课。花莲玉里有发生水崩山土石冲入去人家厝，造成民众掉伫厝内。另外，水港公路的地基嘛流失，路面崩塌，灾情惨重。警消人员互相扶调咧，慢慢行过串楼的水，因为土山管入去徛家，一家7个人也伫咧等待救援。大水冲入去徛家，救援人员赶紧来协助，用铲的、用爱，一个甲大人甲囡仔全数甲救出来。也随时注意家己的骹步，以免绊倒，可能会有水冲走。另外，互救出来这民众受到淹水的过程，伊原是感觉会惊。6点10几分的时候，哇，整个水就都来了，这样大又很快，一下子我里面的房子就都淹了，连房间都淹了。依规风台外围的宽流带来大水雨，花莲的山区排水袂赴，一直下楼来，玉里因此发生土石流，其他所在相反灾情也是真严重。这个池子里面的水都快满出来了。厝顶排水孔雨水一直下来，民众翕到花莲公园糖厂的鱼池啊，水一边换出啊，雨落甲真大佮真急，真侪路段赶紧封起来。大雨一直落，台北线甲台九线真侪所在继续发生落石，路拢袂过。雨一直落，也造成花莲阿梅溪这溪仔水涨起来，特别满水有影，有的桥面拢必顺啊，部分路面是发生积水，车拢泡水停伫遐也袂行。伫台九线大富桥顶，更加陆续有3台车故障，一台也弄到中央分隔岛。视线不好，看到的时候已经来不及了，就是水。连台九线甲东华台11线的水港公路发生路崩落去的情形，路面拢落落去，规个路敢若瀑布同款，已经无法度过。沿路土石流更加强烈，油仔园内底路面水势真严重。山区的部落也有一个西游记的病人，已经1天无西游记，路长期情况一度真危急。还好我们光复公路还通行中，所以用接驳的方式来接到它原来的洗肾中心。就惊地在上大雨的继续落，原本花莲县府敢若宣布卖营随玉里倒开这乡镇停止上班上课。随着水保局发布土石流的警戒，花莲县府也赶紧宣布，中昼12点过了后，全县停班停课。真侪家长赶紧赶来学校接囡仔。56分接到县政府的通知，说要去接小孩啊，结果这样子就大家一团乱啊，然后街上红绿灯也没有，交通一团乱，小朋友学校也都一团乱。除了停班停课，县府这单位即阵也动员对着秀林乡、水水乡、黄林镇这侪村路属有土石流、暂时区域的保全户，甲大较低所在民众进行有风性撤离，确保安全。记者综合报道。因为大水雨已经落几若天，有的所在路面崩塌，加上有土石流的警戒，花莲、台东有的所在今仔日继续停班停课。伫花莲县的道溪乡、道溪国小，今仔日是照常上班，也毋过停止上课。伫咧水水乡、基美村，今仔日停止上班、停止上课。啊，那伫台东县的延滨乡、中滨乡，今仔日停止上班、停止上课。台东的海豚乡、地洲村、布罗村今仔日同款停止上班、停止上课。大水雨东部
大水拢落伫东部，大水雨一直到台东嘛有传出灾情，山区真侪所在水崩山，车路未通塌掉咧。第30线29.8公里的所在路面崩塌，即嘛是未过。当地农产品嘛因为大水雨受损害，损失真惨重。原本应该是平平路面，煞变做几落地，佮变形，出现关节感。连接花莲玉里甲台东中边的玉中公路，伫29.8公里的所在，路面严重塌落去，双向差不多无车会当过的路面。警方紧急伫路两边为封锁线设管制点。路基都垮掉了，全部双向都不通了。花东地区连续几天落大雨，除了玉中公路挡袂掉大水，规个路基冲蚀。台东山区真侪条路山坪出现土石崩落来，伫167县道45.5公里的所在，规土口拢照碎石啊，抑个树啊倒伫路的无法度过，没办法过去了。虽然风台离江远，外围环流也持续影响台东，大雨不断形成真特殊的景象，亲像北新洞的山壁，因为大水一直流落，出现几落条水墙，煞变做水帘洞。也有举办台东热气球活动的鹿野高台，大草埔啊中央地势较低所在，累积雨水煞变做小型的湖，远远看那亲像南园的嘉明湖。大雨造成灾情，也冲击农业。即马卑南乡富山村有往来拾起的果树，去互溪水规个连根飞起来，农民看甲真心痛。这无简单，种一年的采收期待销给中国，今年受到阻碍暂停，即马佫拄到风灾火灾，心情就无奈。这无奈2个字而已，其他不能形容什么了。如果最重要就是盼望上面长官能重视这条溪来整治啊。我近修成的也有台东县良吉米农田，地上关山这块呢，尤其是地上的波浪大道两边，规个拢淹去。即马大部分的车啊，拢已经扒规，若是讲浸水，就无法度修成。目前85架农田损害程度已经达到2-3成，台东整体农损已经超过300万，都惊讲大雨继续落来，灾损还会扩大。记者综合报道。来关心今仔日的天气，受南边云系水气较高影响，各地头今仔日同款会落雨，尤其是东半部有持续性的大雨，也是大水雨。甲乡亲咱做伙来看云图。受依归风台外围环流，加上南边云系往北边刷，还佫透偏东风的影响，东半部一直拢会落雨。对10月11到早暗，宜兰、花莲、屏东累积雨量已经超过1000毫米。山区土石拢较松软，乡亲若是挖进山区，一定爱洗衣。今日各地高温大约是28度至31度。明仔载受太平洋高压的影响，天气就会较稳定，雨会较点。若东半部只剩阵雨，若北部只剩30%雨，中南部是过到有雷阵雨，其他所在明仔载拢是侪云到好天。要搁拜六暗东北风又会增强，伫这方面的北部、宜兰、花莲、台东阁会开始落雨，北台湾有机会会变大雨。北台湾的天气嘛会转凉，低温剩16度、17度左右，乡亲爱读衫。镜头来桃园龟山一搭沙石仔场，因为厝壳破去，沙石规个厝落来，底是一个客灵车司机。通市长郑文灿即马是强调讲，总讲沙石仔场唔改善，会要求停工撤照。另外，沙石仔场细楼的厂长因有烟灭证据的嫌疑，已经互检方约谈了后，即马互法院收押。哇，你这超过2米啦！市府人员到沙石仔场检查公安，蹲土石的总量、甲最后道路是不是保持安全距离、是不是违建等项目。桃园龟山的成温沙石仔场12日发生土石冲破铁片，靠一个计程车驾驶活台死亡。桃园市政府13由经发局监管处、水务处等单位组成公共安全联合稽查小组到现场检查，被害者家属也伫现场招魂。看到沙石仔场人员因为条大骂，一直到即马拢耽误因会失礼。连道歉都没有！你们这里草菅人命，你看看，道歉还是这个样子，请问他走下来呢？多少人要死在这条路啊？被害者家属看到沙石场也在动工，沙石蹲伫路边，亲像无定时炸弹。警发局表示，稽查发现工厂登记甲原始无同，有违规扩大使用，会搁处罚。扩大使用的部分已经做裁除了，我们在今年4月已经裁除。那当然，我们这次稽查持续违规，我们还会连续来做裁除。
专案调向过失致死罪侦办当中，桃园地检署团环省老厂长加省委操作员到案说明。厂长讲，伊休困，啥物拢毋知，而且有删除手机通讯记录，兼方向第一申请企业批准。反团讲出代志的沙石场，30年来占用土地扩厂，乌白乌山坡保育地，违建500外平方公尺，即笔起户登记包庇。换成绿色的执政以后会变比较好，结果没有变比较好。只是它的包庇的手法更细腻。成功砂石场占用的国有土地的笔数大概只有3笔，那面积是124.95平方公尺。我们在9月30号已经发文限期返还。国产署正式沙石场侵占国有地，已经发文地检署要求还土地。桃园市长郑文灿表示，若沙石场真侪摆无改善，会停工撤照，或者是无要换照的处分。有立委指出，桃园有11间沙石场违法扩建占用国有地，要求全面清查。记者综合报道。上新的消息来关心，由鸿海永龄基金会台积电甲租者做伙买的1500万栋非水边体预防车，第8批伫今仔日透早5点42分，又搁送到桃园机场啊。伫今日透早，阁有82万7000栋的 BNT 预防车送到咱台湾，同款是由华航负责运送。飞行机帮伫今仔日透早5点42分，倒来到咱桃园机场。预防车完成通关检验了后，就会提供给民众注射。目前由民间买的这1500万栋 BNT 预防车，目前购货量已经超过500万栋。鸿海的创办人郭台铭昨昏伫面册时写讲 ，BNT 预防车购货的时程是比资本按算的也去较济，嘛也去较紧。关心疫情。昨昏，咱国内无本土病例，也阁有4个大病入境的案例。另外，第12轮预防车会提供 BNT 的头1档，莫德纳加 AZ 预防车的第2档，会分2阶段，互民众去登记去注射。那好消息是，昨昏咱嘛有136万档 AZ 预防车送到咱台湾。有 AZ 疫苗到货，台湾家己买136万剂 AZ 疫苗，礼拜3下晡3点外运到桃园机场，完成通关证书了后，直接送到领毒物流中心风险检验，各互民众来做。有效期到2022 1月31号。那这一批疫苗来以后可以满足很大一部分AZ 第2剂的一个需要。指挥中心公布第12期疫苗注射计划，会提供 BNT 第1期甲莫德纳甲 AZ 第2期，分2个阶段，依照无同款厂牌分流有效甲注射。第1阶段对象是 BNT 第1期，予30岁以上民众意愿登记的人。7月10号进前已经做莫德纳第1期的55岁以上民众，7月30进前已经做 AZ 第1期的38岁以上民众。有约时间为10月18开始到20中到12点，按算20到27注疫苗。第2阶段对象是 BNT 疫苗意愿登记73岁以上民众。7月10号进前已经做莫德纳第1期的18岁以上民众。7月到8月7号进前已经做 AZ 第1期的45岁以上民众。有约时间是自5早起10点到27中到12点。另外，做疫苗的时间是为10月18到11月3。高推估是440了，低推估是410。指挥中心也公布增加4例做疫苗了后死亡通报事件，2例 AZ， 1例莫德纳，甲1例 BNT， 其中上少年是新北市42岁男性工程师，本身有慢性病，做完 BNT 疫苗了后8天休克死亡，会做司法相验调查死因。10月9号的时候，这个就在上班的时候就。可能就突然胸闷，冒冷汗，那就昏倒了哦，所以后来送到医院急救，那不幸死亡。针对 BNT 疫苗连续2期临时向下卡加开年会站来做，好亲像有人无买做，但市长强调做疫苗也是好处较济，免等到有危机的时阵才做，呼吁民众有疫苗就赶紧做。希望10月底第1期疫苗注射率有7成，第2期疫苗有3成，也就是讲还阁爱做470万剂疫苗才能达到标准，这是一个真艰难的任务。记者综合报道。台北市有民众出来亚讲，伊去注着过期的 AZ 预防车，经过调查，病院讲毋是注着过期的，是预防车的配合登记的时务毋对。台北市政府嘛讲，一切拢是误会。
提出健保黄卡，张先生甲太太设备到中心综合病院注射第二剂 AZ 疫苗，做完了后，上健保快易通的 App 去查，发现注着配合 K0044C 的疫苗，效期才39期咯。才发现它是日本送的6万剂里边的过期的，是打错还是那个物质？我觉得这个东西他要讲清楚了。院方核实的，并且澄清是疫苗配合上传管理作业疏失。张先生所做的配合不是 K0044C， 而是 A1058。绝无过期之 AZ 疫苗注射到民众事件的发生，错误发生在本院偶发性单一事件，为疫苗批号上传管理作业疏失。院方强调，市府办的11罐配合 K0044C 的 AZ 疫苗，已经在9月29进行做完啦，总计是124人次。家长先生测备共一天做的有278人次，其中无甲配合更新的为 A1058的有249人，其他29人注射配合是 A1080。对着这个院方的疏失，台北市卫生局会来予以行政指导。工作人员上传疫苗接种记录的时候，没有选对正确的批号，他的电脑系统没有做更新，所以造成这个批号是旧的批号。透过这个卫生局的一个稽查，也跟医院做过行政指导，要求医院在接种疫苗之前，务必要3读5对。长疫苗是不可能的，这个都有登录什么长疫苗。也没有打过期的疫苗，不过上传批错倒是真的，就拉错。这个我们会再做一个防呆的装置。郭文铁强调，在你治疗消息时，卫生局透明来清查确认是疫苗配合上传方面的疏失，也搁再强调，台北市政府绝对无注射过期的疫苗，未来检讨上传的系统，避免错误搁再发生。指挥中心的要求，北市府卫生局提出调查。记者综合报道。家乡亲，咱做伙关心今仔日的查报重点，先来看自由时报。今仔日是99重阳节，根据卫福部的统计，今年到9月份为止，咱台湾食到100岁以上的时段有4721个人，比去年加679个人，人数创下新高。那伫台北市有超级阿嬷已经食到118岁啊，是咱全国年岁上济岁的。来看《中国时报》，纷纷扰扰28档立法院军舰采买备案，检方申请没收已经过身的军火商王团埔的犯罪所得。最高法院昨昏裁准本金1亿7千万美金，加上2019年已经裁准3亿外美金。3亿个美金，即马结局要没收4亿8千万美金，差不多是新台币137亿。另外，利息的部分因为算法也阁有争议，即马等法院咧裁决。来看《联合报》。立法院内政委员会伫昨昏邀请原民会进行业务报告，原民会的主委议长伫头一摆伫立法院专程用阿美族的族语进行业务报告，再阁用国际会议的规格翻译给在场的人听。议长是表示讲，用族语报告是希望建立族语的有限空间，都是原住民语言发展法。来关心立委陈柏惟的罢免案，10月13要投票。陈柏惟即阵开始要行遍伊的选区，希望民众甲支持。总统蔡英文嘛用民进党主席的身份表示，要互认真做代志的人孤单，民主爱深化，无应该用报复的方式来罢免。台湾执政党立委陈柏惟伫妈妈陪伴之下，要以100点钟行遍选区，争取支持者23投无同意票，反对伊的罢免案。当然罢免方会对我们一些事情有意见啊，5项10项之类的。可是我们实在是做了3、4千项的东西，所以正在想说，那怎么把它有个架构化的方式讲给大家听？但是一直被讲成0分，那我觉得对民众这个认知上也不公平，因为他被人家讲涉毒我跟你讲哦，每个人爱孩子的方式都不一样，只是有的人选择糟蹋别人的孩子来成就自己的小孩。那我们都没有啦，我们就心疼而已啦，心疼啦，没什么啦，就是心疼。发起罢免这边的宣传车，也伫选区游街，希望罢免案通过。我们选的不是马拉松选手，不是健走选手，我们选的是立法委员。你不好好在立法院监督，然后只是荒腔走板，被网友笑爆，被大家批评完之后，你告诉大家说我要去走路，这很荒谬啊！
身兼民进党主席的总统蔡英文也伫13民进党中常会对陈碧桂的罢免案表示，民主深化不应该是恶意的报复。蔡英文主席也听取秘书长报告后，也表示，他也要提醒大家继续关注这件事情，不要让认真做事的人孤单。台湾的民主深化应该是基于理性沟通，不是恶意报复。蔡英文向党员发挥唔通互陈碧桂孤单，暗国运动主席朱立伦却是安尼讲。伊强调，这罢免以地方联系力量为主，若爱斗相共时阵，国民党会全力以赴。记者综合报道。国际上要紧，甲乡亲，咱做伙来关心目前全世界新型冠状病毒肺炎的疫情。从疫情爆发到今，目前伫全世界的确定病例已经超过2亿3千万例，死亡人数超过488万人。咱来看上新的统计。咱台湾昨昏有新增加4例，目前咱台湾计共16313例。中国的病例有96000多例，日本是171万例。目前伫全世界病例数上侪国家前3名是美国、印度甲巴西。美国是超过4500万例，印度超过3400万例，巴西超过2100万例。欧洲的国家伫英国超过827万例，法国是超过716万例。镜头来英国，英国伫耶诞节进前是卖火鸡的大月，也毋过家农伫今年拢真苦恼，因为英国脱欧了后造成劳工欠工，无火运输机嘛无人斗包装，就算有火鸡嘛无人送。虽然规条内面饲真侪火鸡，但过英国的农民伫里是真烦恼。因为圣诞旺季要到啊，伊所有可能无法度出货。Slacker staff is a major factor, so we've lost obviously a huge proportion of our labour force. Basically, foreign labour, East European, however you want to call it, and they've returned back to their own countries. 伫咧过去15年，伫里拢会做欧洲其他国家请12位季节工。赶伫咧圣诞节前几礼拜，特意包装准备运送火鸡，不过今年拢请无人。因为伫英国脱欧了后，欧盟移工入境的手续变做真复杂，互因无啥想要来英国工作。除了伫里，全英国的火鸡养殖场拢拄着这种情形，有一寡农民就减少产量。Overall, if you look at it across the country, the number of turkeys that have been put down on the ground out of the hatcheries is slightly down on last year. So I would have to say, honestly, I can't guarantee. 火鸡协会讲，今年大部分的会员的订单拢增加5倍，不过供应量可能无够，火鸡恐惊会起价，甚至买无。毋若是火鸡，像圣诞树、玩具、猪肉，拢有同款问题。为了要解决危机，英国政府开放5500位季节工申请3个月工作签证，不过真侪移工早就因为疫情回国，并且伫咧因的国内找着工课，要叫英国转来做短期工，机会无大。公司新闻市反零报道。英国人伫耶诞节是烦恼食袂着火鸡，那美国人即马是较烦恼会买无礼物，因为伫全美国上大的货运港洛杉矶的港喙，即马伫踢船是踢甲真食力，上无有1/4的货袂赴上市，大欠货，有钱嘛买无。这是2016年12月圣诞节进前，纽约市路的人真多，大家大包小包伫咧买过节的礼物。不过今年家长可能会发现买袂到想要送囡仔的玩具。美国的疫情有较稳定，解封了，各种民生用品的需求增加，零售业者开始伫咧抢货。佮加上要抢年底购物旺季的商机，有业者6月底就开始落订单。洛杉矶港的货物进出量比疫情之前增加50%，货柜船拢塌掉。But it's like taking 10 lanes of freeway traffic and squeezing them into 5. We're still breaking records every day. The longshore clerks and foremen at the ILWU have never been on the job more. 洛杉矶港占全美国进口货物量的要到一半，这么消费需求增加，港口的落下载运的能力阁无够，袂会把货物送到国内供应商。像10月底万圣节就要到啊，不过一寡玩具商因的道具服装一个塌伫咧港口，真着急。有一间招牌游戏公司讲，因几多种等咧要上嘅游戏也签着。We currently do have some products stuck at the Port of Long Beach. Our newest game, Throw Throw Avocado, has been there for about a week, delayed, and it took about 50 days to get it there, so it's already delayed.
We also had a container of our most popular game, Exploding Kittens, stuck at the Port of Long Beach for 2 weeks. 有一寡业者是做水正船来载货，骗规货柜港脱港的问题，要人归去用空军。零售专家讲，在力较高的大型的零售业者，靠材料处理运价起价延前交货困扰。不过小型的业者就较歹过，估计目前依原调伫咧港口的货品，恐惊有2成到2成5无法度即时涨价，消费者到时可能会买无，货物延误的成本，恐惊也会转到消费者的身躯顶。公司新闻詹慧敏编译。美国甲欧盟的代表昨日伫杜哈甲塔利班进行会谈。会后，欧盟即马是答应讲要提供10亿欧元予阿富汗当作援助金。那即届 G20 的主办国意大利嘛召开线顶的峰会，伫讨论阿富汗的人权议题。塔利班政权接管阿富汗超过2个月，不过当地非常紧迫的人道主义危机引发国际关心。对此，美国欧盟政府代表团甲塔利班看守政府代表昨日在杜哈展开会谈，讨论即阵阿富汗的危机。همداراز موږ له عربي نړۍ او خلیجي هیوادونو سره خاصې اړیکې غواړو. افغانستان نه غواړي چې په بهرنیو منازعو کې دخیل وي، بلکې موږ ټولو لورو ته مثبتې اړیکې غواړو。会后，欧盟答应会以直接救助的名义提供阿富汗10亿欧元，相当大约324亿的人道救援金，避免社会经济来崩溃。另外，在意大利的出席20国集团的领袖提前发起视讯会议，讨论人道的议题。Prima cosa da chiedere al governo talebano è che vi sia la possibilità non solo per le Nazioni Unite ma anche per le Nazioni Unite e altri paesi che portano questa assistenza di poter entrare e uscire. 只是援助金无可能直接放入去塔利班落地啊，安尼敢若像替政权来赔资。所以讲，西方国家希望应经由联合国也是国际组织进行资源的分配，同时强调除非塔利班应实现性别的平等，推出反恐的作为，美国甲盟邦才考虑来解除制裁。公司新闻王品文编译。今日国际上还有啥物大代志？甲乡亲咱做伙来看世界。寒天要到啊，也毋过欧洲煞咧欠天然气出现危机。俄罗斯的总统普廷是表示，因未利用天然气摕来做武器，会协助欧洲度过能源危机。来关心日本的媒体是报讲，英国首相强森有甲日本首相岸田文雄通电话，有答应讲英国会考虑解除日本食品的进口限制。日本是希望讲连福岛的食品拢会当开放再来。美中的关系最近无啥好。美国的哈佛大学传出华语的进修计划，按算明年要对北京刷来咱台北。哈佛大学是表示讲，换所在已经规划一段时间，换去台北是希望扩大教学经验。哈佛北京书院幼热的中文班，即马是要甲咱台湾合作，按算伫2021年幼热要伫咱台湾大学来启动哈佛台北书院，未来会有60个学员来咱台湾学华语。买化妆品、教养食品等等。听老师讲，这个文化虽然2个人一组来练对话，但师大国语教学中心的外国学生必须是下晡连上3节课来提升华语的程度。我念大学的时候，我去中国学习中文，都是跟别的美国人。可是来台湾，我跟很多从很多国家来的同学，所以我的中文进步了很快。就是我的男朋友是台湾人，所以我最喜欢台湾。疫情影响，边境游玩真严格，无放松。国语中心3个月一期的课程，游玩有700-800个巨生。副主任杜兆梅指出，疫情进程对年头到年尾拢有开课。台底讲的是捌合作的剑桥大学甲伦敦大学阿辉学院，一度转去中国，去年又过回来了。其实很明显，就2年前开始，我们收到很多本来在基地在中国的一些合作项目，他们一直在询问我们能不能去跟他们合作这些项目。那台师大、政大今年6月确定甲美国的维吉尼亚大学合作，加上台大甲哈佛的哈佛台北书院。教育部长潘文忠讲，即阵有10间大学申请台湾有华语计划，有计要甲21间欧美有名的学校来建立双边的关系。我们发展出学校对学校的这个机制啊，其实它在长期的连结上是最佳哈。
由华语计划拄行完头一期，长期推动华语教学的学者认为，因为是新计划，教育部也伫咧试看卖，那用的应该有更加多经费投入。另外来使继续来推动华语能量的输出，对着政治甲外交拢有一定的作用。记者综合报道。正点消息来关心，总统蔡英文的相识演说有讲到两岸之间无相是相的，无相互相管这款问题。中国台办即摆是批评讲，这款讲法就是两国论。有学者是认为，总统演说是甲事实讲出来尔。总统蔡文国庆文告效应出来，台湾讨论促进学会举行座谈会，分析两岸情势。民进党立委罗志正甲真侪位学者拢肯定总统演讲，认为提出两岸互不隶属、互相无交叉本来就是事实，要重新维持现状对话解决等承诺。中国反应激烈，应该是为转移内部压力。内部情势嘛，短期来讲，下个月月初就要6中全会了嘛。所以我相信大内宣或是这样的强硬手段是可以预期的。两岸的核战关键其实始终是在中国，不必特别期待说台湾的任何表态有什么根本的作用。对蔡总统国庆演讲，中国国台办7日暗时捌回应是鼓吹台独、煽动对立，13犯人马晓光定调，所谓互不隶属就是明显肯定两国论，解放军演训就是为打击台独分裂活动，甲外部势力干涉，完全是为正义。解放军演训活动，目的是维护台海和平稳定，捍卫国家主权和领土完整，维护两岸同胞的共同利益，完全是正义之举。We believe are destabilizing and only increase the risk of miscalculation. Our support for and defense relationship with Taiwan remains aligned against the current threat posed by the People's Republic of China. 马晓光阁警告卡苏民进党当局，积极不顾，只会将台湾杀向更加危险的境地。最近强基招待行为已经引起国际关心。美国国防部12表示，中国扩大对台湾恐吓甲施压，增加误判风险。重新对待承诺是正坚定，呼吁北京和平解决两岸分歧。记者综合报道。因为总统蔡英文伫相识演说内底有讲到4个坚持，这毋但引起中国的不满，咱国内在野党嘛批评这是违反宪法。总统蔡英文昨昏发表文章是搁进一步说明。总统蔡英文是表示讲，这4个坚持毋是伊个人，也是民进党的主张，是下咱台湾主流的民意，甲国家的需要。对中国即马军事威胁，咱政府袂放冷，嘛袂屈服。就算国际社会即马支持咱台湾的力头，即马愈来愈霸权，愈来愈有力，毋过咱嘛袂冲崩，袂去起步空，会先进咱台湾将做国际社会一份责任，会维护区域的和平甲稳定。若针对行政院长苏贞昌伫立法院备询的时，甲国民党的立委的风波，总统蔡英文嘛提醒讲，民主国家民主是环境无共款的想法，会当做伙讨论，不过绝对毋是讲大飘头，甲讲拗桥。再来关心，今日半暝仔伫高雄盐埕区城中城大楼导火烧火烧厝上新抢救的状况。目前消防人员已经救出33个人，兼过有4个人送到病院进前已经无喘气、无心跳。高雄市长陈其迈伫头大8点10分的时有到现场，警消即马是逐层楼、逐户咧清早咧走找，看敢阁有人掉伫内底。现场民众毛讲当时导火烧的状况。救火站对面楼下间嘛，下骹是有瓦斯桶哦，下骹是有瓦斯桶啊，先啦，加速桶爆炸的啦，靠瓦斯桶，加速桶爆炸啦，是啥物瓦斯桶爆炸？加速桶爆炸啦，本来爆炸一束啦，尔啦，隔一两久，搁第二声爆炸，火就大个。这层大楼的火烧厝是发生伫半暝啊2点54分。伫早起7点半左右，火已经拍花。民众即马是讲托伫半暝啊火烧状况看到、听到情形。若目前警消已经救出33个人，也毋过有4个人状况较危险，送到病院时阵已经无喘气、无心跳。有民众嘛表示讲，伫昨昏半暝啊时有听到一对男女朋友咧冤家。这个查甫人哪亲像有等婚赛，尾也就传出爆炸声，也毋过真正火烧厝导火原因，即马爱搁调查。
其他消息来关心，文化部伫昨下晡有抽出头一批81万张的艺放券，农委会伫昨早嘛有抽出农游券，计共23万张，乡亲敢有着奖？经济部官方面册有为少民众留话，使用好食券的时阵拄着困难。有网友讲，合作的店头根本无接受所有支付，感觉哄骗。立委也质疑好食券官网所列出来的店面真侪毋是餐饮业，实际测试伫好食券官网拍入五金800支到几落间五金行。另外，伫南部完好汽车旅馆，互人列入经济部好食券适用范围。有立委质疑，这根本设计时阵都有疏失。你说他的统编项目有写餐饮，五金行里头会卖餐饮吗？他原来的营业登记的范围有登记到有餐饮的这样的一个范围内，所以这个要再重新去盘查，的确是非常困难啦。是，那现在就是大家给我们的资讯，我们就会尽量都一家一家去确认。比如说，经济部特别讲，好食券合作的店面有部分是当初登记统一编号分类，难免有无准的所在。即马一个一个甲业者确认，即届爆所的5倍券需要抽签加赌券内底888农游券再去进行头一届的抽签，拢总有23万人抽到，中签率2%。那是中签率上悬的艺放券，分做纸本加数位券。第一遍81个人抽到，数位券爱下载官方的 App， 纸本爱去超商的数据领。我们这个加码券还持续在受理登记。所以今天你可能还来不及登记易放券的朋友，您在这边到就星期5之前，您如果上网登记的话，在下个礼拜你还是会有抽签的机会。目前已经进行第一遍抽签的加赌券，国旅券抽出6个号码当中，98号加艺放券同款。另外，尾啊2日32号加97号也同时抽到农游券，所以同礼拜因为袂使领无同的加赌券，这3组号码的民众拢必须选大先抽到的国旅券。记者综合报道。顶个月2日，屏东的高手有一个超商的查某店员，去互精神无稳定的患者攻击，伊的目睭受重伤。经过治疗了后，按算伫即几工仔就会当出院。所以来屏东县政府讲会安排心理咨商给协助。现在有看到吗？超商头家来到高雄中期病院来看这个4判的女店员，伊恢复情况袂歹，因看出头家手中臂的数字。女店员讲，医生检查时阵讲，伊一切拢真好，有个拜4还是拜5就会使来出院咯。眼睛还有用鼻子，他说都很好。我们钱够用了，所以不用再捐款了，谢谢你们。顶个月2日，女店员伫咧工作超商内底，互查甫人大力拍这鼻仔甲目睭，外界捐款到家属的私人的户头，希望互女店员无后顾之忧接受治疗。病院也整合进行外科、眼科这团队共同来救治，并且看补助所有的自费医疗费。这女店员在顶个月动完眼科的手术了后，即阵也无视网膜剥离的这并发症，也不后续也是爱密切来追踪。有吃好，没有睡好，比较放松一点。第一件事情，睡觉，回家睡觉。我们有跟家属提出建议，就是可以做信托来管理。那家属也觉得这个方式不错，他们会做考虑。屏东县府表示，这女店员登记了后，会请心理师甲医师到因兜来提供咨商甲协助。对着这善款，因为管理私人的户头，县府无权来过问，不过也是建议家属用信托的方式来进行管理。记者综合报道。高雄前镇新草街地区过去是全国上大的违建区，有4000多户占用公有地。政府已经有制定土地条例，违建户会当合法买地。去年一到期了后，还佫有303户无买。议员即马是烦恼讲，无买地这违建户，若是无爱搬走，对未来这个所在开发会不利。前镇新草街地区，佫有袂少白街甲下巷仔。早年真侪拆船甲码头工人住遮，有4000户的违建。市府进前互住户5年的时间买地，目前还是有300多户无买。当地里长讲，大部分也是经济因素。违建户拢总有在意哩啦，嘛足侪讲有想过想要买啦，有诶是讲迄当时嘛无钱通去买啦。这间有60年历史的朱正宫，干那这块地就爱买2000万。庙方讲，迄当时准备要贷款，煞已经过期，所以袂付买。即摆信徒拢想要斗3工无款。即摆伊阁要用新案买啊，转案过了啊，安尼新案，阮就无法度买。哦，若是讲，阮是希望讲哦，市府
会当甲阮搁延一年，互阮即间会当完成。规个新草衙地区市府列管3104户，最后2801户买地，也有303户无买。议员烦恼会造成以后途经甲整并的困难。他只要钉子户钉在那边，他没有办法进入整并的话，你的申购、你的土地面积就会缺一角、缺2角。这个地区如果其实有整并好的一些部分的土地，它来不及赶上那上面那个自治条例，我们可以鼓励他用围绕方式来调整。围绕的方式的容积最高、最基本就有30% 啦。都发局表示，自治条例要重新启动有困难，里长甲议员是希望会当延期，若无市府嘛爱有应用的做法。记者邓家文、赖伟做高雄报道。新闻消息来关心，主计总处有公布8月份的劳工有加3万人，资方有加请3万的员工，那平均的薪水嘛有4万3。毋过即马有大品牌王品集团是宣布讲，后个月因为物价起，伊嘛要起5%。毋过基本工资伫明年嘛要调悬。经济部长王美花甲劳动部长柯明春拢表示，政府会针对受影响较大的产业做补贴。国内疫情转好，劳动市场也开放。主计总处公布8月工业甲服务业全体受雇员工人数809万3千人，比7月底增加3万人。8月全体受雇员工经常性薪水平均是43217块，一个月增加0.76%，是自2008年以来同期增加上大幅度。服务业的部分，它在总工时的部分，它的月变动增加最多，它增加了21小时。然后在住宿餐饮业的部分，它的月变动是增加了19.3小时。然后在教育业的部分的话，是月变动部分增加了14.1小时。我们相关的商业活动其实已经有陆续恢复了，所以内需相关的一个指标，我们呈现一个逐步回升的状况。最近物价一直抢悬，王品集团伫12宣布，为10月25开始，旗下15个品牌介绍起5%。经济部长王美花表示，伫这波疫情之下，餐饮业确实真辛苦。明年元旦开始，基本工资要为原来2万4升到25250块，时薪为原本的160调升到168块。工商团体拢感觉挡袂牢。对了后配套，劳动部长柯明春表示，主要会针对受影响较大的产业做补贴。记者综合报道。咱国内的就业机会有增加，也毋过咱国内移工外劳也是真欠工，受疫情影响，进前拢无法度入来。也毋过劳动部长柯明春昨时表示，总共有做过2档预防社的人会当带薪入境咱台湾，相关的政策已经在规划，上紧伫年底就会开放。考虑疫情因素，政府为5月中开始暂缓移工入境台湾。致使产业移工欠工问题恶化，家庭照护工也明显欠缺，也佫产生出照护工想办法要转去工厂上班，争取较好的薪水。个别少雇主为留住厝内照顾移工，所互人看价。一个月薪水就增加2-3万，也就是避免休困袂当靠薪水，互雇主是真艰苦。在这段期间，就地喊价的情况是有出现。像我最近听到一个最高的，就是在转换一次雇主之间，就要求了一个4万块钱的这个买工费哈。所以当然如果要解决这个问题，最釜底抽薪就是把供给跟需求之间做最大的平衡嘛。社福团体呼吁政府赶紧重启移工入境，才能解决这个问题。劳动部长柯明春证实，目前确实已经规划好移工入境的计划。来源国的源头管理大概会朝向说，有完整施打疫苗的会优先让他进来，还有就是入境检要 PCR 以后要1人1室那从源头管理那到说进来以后，入境的 PCR 检验，还有这个14天的防疫加自主管理这边都会再做一些原理配套。你之后会提指挥中心然后再开放引进，因为他的。整个计划都还没有送来，我们也要看计划之后才能够确定啊。那这个方向的部分还要再讨论哦。对中心开放就业服务全国联合会理事长认为，移工做2期疫苗才能入境，定期入境进前1人1室，方案严格。若入境了后，爱搁加24天相关费用，一定转去雇主身上，阁是一大笔的负担。建议政府检疫隔离的时间应减少。记者综合报道。
地方放上头来关心6都内底已经有3都通过集团城市的自治条例。绿色和平伫昨昏时邀请双北甲高雄做伙来提出2050年零排碳减碳的规划甲目标。双北的市长是拢表示讲，到2030年，因打算要达成减碳3成的目标。政府追随国际脚步，宣示伫2050年达到净零排放。绿色和平邀请6都当中还未制定集团都市相关自治条例，800个3都首长到阵宣示赶紧减碳脚步。我们认为台湾的城市在加速减碳，自治条例是有力的工具。参加台北市长郭碧泰曾表示，画出伫2050年净零排放进程的2030年要减碳30%，做法是推动宽众结婚，扩大电动公车、机车等。我们透过补助了要推力，希望说在最快的时间内能不能把台北市电动机车比例达到35%。不过电动车用电爱用到的电才能减到碳，高雄市将减碳加降低空污当做同一件代志来拍拼。减碳的这样子一个燃煤电厂，把它做一个降载的措施，好来加速我们减量。新北市甲台北市同款画出2030年减碳30%，比中央20%较悬，佫出现无煤的时间。加入脱煤者联盟，要在2023整个变成一个无煤的城市。不过800个首长拢无直接回应是毋是制定自治条例。绿色和平表示感觉有点失望，不过依然会拍拼说服。记者综合报道。镜头来新竹市伫11月份来举办一摆国际上正出名的 Open House 活动，就是讲伫48点钟内要甲普通时拢罕咧开放的空间，开放予民众参观。一摆计共有60个所在。Open House 上早是伫1992年对英国发起，主要是希望民众会使更较了解城市内底较少人知影的隐秘空间，透过主人甲民众互相交流，做伙分享城市建筑的故事。搜寻新竹的空间、新竹的点，到去形成的脉络，点跟点之间串联到最后，其实我们想要去促成一个属于真正更高的高度，在行动那个打开空间之外，我们真想要促成的事情是一个属于公民之间的网络的一个建立哦。承办者同时嘛希望透过 Open House， 甲新竹成做城市共享平台，然后新竹少年人可以发挥创造力，行出家己的梦想。新竹的科技力、文化力以及创造力都是我想能够透过打开新竹这个国际级的活动，让全世界看见台湾，看见新竹。新竹市是世界第47座、亚洲第5座举办 Open House 认证活动的城市，按算开放超过60个秘密空间，让民众重新熟悉这座城市。记者杜君和新竹报道。澳洲正出名的查某游水选手麦卡德，昨昏是第44届成功游过英吉利海峡。伊嘛写倒来，游过英吉利海峡这个所在上侪届成功的世界纪录。36岁澳洲开放职业女游泳选手麦卡德，伫即摆受到法国维森特海沙堡时阵，得到镜头的手，因为知影创纪录的时阵要到啊，伊是全世界成功游过英吉利海峡上最便的人。I'm so thankful. I've had so much support from people across the UK and Australia to get me through this the last 12 years. I'm buzzing right now. I feel like I could go again and swim the channel tomorrow. That's not a very good idea. I had very favourable conditions, so I'm not exhausted. I really got to enjoy and soak in every minute. 这段游过英吉利海峡是人生中的第44遍。伫顶礼拜，伊身体无啥爽快，检查是心坎感染。要伫医生检查确定无大概了，才准伊落去游。I haven't been sleeping for the last week. I've been up nights coughing, so sporadic sleeping. I've been averaging about 2.5 hours a night. So I was concerned about my energy levels today. It would have been a struggle if it was choppy today. 要游过英吉利海峡，挑战性正大，原体流的变化，国家海洋关系差有当时到2公尺。麦卡德伫咧初七，也就是无到1礼拜前，才成功游过第43座。呢边英国开放职业的女游泳选手，互人叫做英吉利海峡女王的艾丽森·史翠特所保持的纪录。不过，迄阵伊伫咧摄氏14度的水内面游了要到11点钟，毋但是应大，还佫提光级。
予伊体温上低，差一点就冻袂落去。经过12年，伫咧冰冷的水内面受了450点钟了，受过44回。麦卡德讲有够啊，袂阁有第45遍，会记各地用家己的故事，鼓励更加侪公开主席的游泳选手勇敢挑战家己，而且伊也是坐火车加坐飞机去。公司新闻吴文玲编辑。另外一个世界纪录来看，已经食到90岁演员威廉·薛特纳，伊捌伫1960年代演正出名影集《星际争霸战》内底库克艦长。伊昨昏是坐NASA起源的太空船飞去了太空，而且平安倒转来，创下史上上侪回太空人的纪录。出门拍鬼，亚马逊创办人贝佐斯亲自迎接返航的星雪帕德号的4位太空人。You have done something. I mean, whatever those other guys are doing, what isn't, they don't. I don't know about that. What you have given me is the most profound experience I can imagine. You want a little of this? Okay. 已经90岁威廉·薛特纳扮演真有名的影集《星际争霸战》内面的库克船长，伊伫咧13坐NASA起源太空船星雪帕德号顺利登上太空，伫咧德州西部107公里的天顶高速飞行。This is Earth. 经过10分钟的航行，星雪帕德号平安返回地球。薛特纳也成为史上年纪上大的太空人。And that point of view, obviously, as you're looking down on the Earth, look up in space. But you're also looking up into the future and looking down into the past. What we're looking down upon is Mother Earth, and it needs protecting. 这座太空任务的地点，德州西部的一个正水电范霍恩，人口才2000多人。地方希望影集内面的库克船长会当来现场，并且在太空船升空，吸太空迷甲影迷，促进当地的观光。This is a big deal for our town in terms of tourism. You know, the hotels are filling up, the restaurants are staying busy, the gas stations are staying busy, more so than usual. 媒体报道讲，有库克船长的加持，代表NASA起源的官将布兰森的维京集团，甚至马克思的 SpaceX。验过伫NASA起源第一批太空人，伫今年7月升空进前，产业分析师就讲。贝佐斯的平面化路线，甲 SpaceX 是完全无同的方向。NASA起源挑战的目标是伫咧抛弃这种传统的航太大厂以外，提供太空总署甚至美国军方伫咧发射卫星加太空船时阵有更加侪选择。公司新闻，徐嘉玲、郑伟林、吴其昌编辑。关心天气，来看各地头的温度。北部的温度上加25度，上悬31度；中部的温度上加25度，上悬31度；南部的温度上加24度，上悬30度；东部的温度上加24度，上悬28度。外岛是26度至32度。感谢乡亲收看，祝乡亲平安顺心，明仔载去9点，咱再会。